松鼠一直想把橡果藏起来，但一直没有合适的地点。他带着橡果来到一处冰川，无意中看到地下有亮光出现，他好奇地扒开冰层，从里面爆出一个奇怪的装置，它能自动显示当前时间。而就在他的身后，冰封着一具疑似科学家的遗骸。虽然松鼠并不知道这个装置的用处，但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他进行了简单研究，也不知碰到了哪个按钮，装置启动了一个未知的功能。片刻时间，他的橡果就被装置消除。这下松鼠可不乐意了，他抱着机器一顿狂抖，结果他和机器一同消失不见。原来这个装置是一个时光机，他和橡果都穿越到了一个未知的地方。松鼠刚想把巨石底下的橡果掰出来，可惜瘦小的他费力半天也无法办到。突然一股亮光引起他的注意，他看到了亚瑟王的时钟剑。奇怪的是，他竟不费吹灰之力就拔了出来。还没反应过来，此时的他已经身陷两军战场，陆续飞来的箭雨让他猝不及防。他挥动着利剑防御，也恰巧将橡果拍了出来，巨石则将他的尾巴牢牢压住。刚刚挣脱出来，无数飞箭又接踵而至。